生第49集，接续上集 DIY 溢流管。使用溢流管一段时间后，会在上方发现气泡，可能是气压，可能是水体自行解离产生，这是无法避免的。排除气泡，只要频率不要太高，还可以接受。我来示范一下上集 DIY 的溢流管是如何排出气泡的。同时也顺便把溢流管固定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订阅、分享，并且打开铃铛哦。